主持人、各位评审委员、各位学弟，大家午安。我是裕达商业技术学院的教务长庄建亮。本来今天的这个报告啊，是应该这个位置不对，应该由这个主持人、校长，或者是我们管制的单位研发处的研发长来报告。但是这个因为研发长临时有事就是由我这个其中的一个分项计划的这个主持人、教务长来做报告。这个创意学院讲的是创意，那这个创意到底是天生的还是学习的？我宁可相信它是学习的。我觉得我今天来这边，连甚至来这个做报告都是一种创意的这个学习。我刚刚发现这个报告时间到的时候，音乐就响起，这个提醒这个报告的时间差不多了。那时间越长了，这个音乐声音就越大，就开始来考验报告人的这个韧性跟这个听众的耐性。这也是一个非常有创意的这个做法。比起呢按那个铃声好多了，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蛮有创意的。今天也是一个这个学习之旅。那么我要报告一下我们这个执行这个创意学院的这个计划。我们基本上是基于刚才讲的那个理念就是说创意基本上它是学习的比较多于它的这个天生来的这个创造力，所以我们在拟定这个计划里面我们就这个把这个概念把它融入在我们拟定的这个计划里。我们基本上这个计划分成3个这个分项计划来实施。第一个是这个选材制度的这个创新实验，这个计划呢，当然是指定要我们每一个单位来做的哈。那么我们在做这个计划，最主要的这个目的呢，是我们希望能够有一种新的这个选材的评量的这个方式。那么在这个课程跟教学的这个创新的这个计划里面，我们最主要的是说，现在的教学的方式，我们怎么样让它加上创新的这种教学的这个方式，达到最有效的这个教学的这个效果。至于在这个创意学子的这个人才培育计划里面，我们希望透过这个社团的这个活动，来激发学生的这个内在的创意的这个思维。那么这3项这个计划的这个推动，等一下我们会分别有3个这个分项计划的这个主持人来报告了他的这个详细的内容。那么这个计划总共获得教育部的150万的补助，那么我们自己学校筹募了这个20%的这个配合款，所以总共是180万。虽然这个经费不太多，但是我们在这个计划里面总共办了这个18种44场的这个活动。那么参加的这个学生包括了这个本校的学生跟高中职的这个学生总共1200多人的这个活动。那么这个分项计划的这个内容，我在这我就不再详细的讲了。基本上它是在选材跟这个人选进来以后，我们怎么样用这个创新有创造力的这个方式来培养他，或者是培养他持续发挥他的这个创造力。那么我们在对于这个计划的执行，我们订定了这个管考机制，包括每个月跟每季的这个报告。那么透过这样的这个机制，对这个执行进度都适当的掌握。在其中报告的时候，我们去参加这个成果展，那么我们也在得到这个摊位创意设计的这个优胜奖，这是其中报告的部分。那么就整体的来说，我们整个这个计划的这个执行已经达到我们当初所设定的这个目标。那我现在来报告，第一个这个分项计划就是有关这个创意选材的计划。这个计划在2年的这个执行里面的第1年呢，我们最主要就去找一些评量的工具，同时我们也拿一些高中者的这个学生来做实验，说看看他评估他的这个创造力是怎么样。那么经过这个创造力的这个评估以后呢，那么他
第2年，他有些这些学生，这些高中者的学生，他就可能进到这个学校里面来了，对不对？我们再来根据他的这个表现来看看创造力跟这个学生之间有没有这个比较强的这个关联性。那么今年呢，我们就持续的来办理这个创造力的这个活动。那除了这个创造力的这个活动之外呢，那我们也把这个选材，也就是说怎么样选学生到学校里面来，加上这个创造力的这个测验的这个项目。所以这个创意选材的活动，我们包括静态跟动态的活动。静态的活动呢，包括这个办了2场这个演讲，还有这个4场的研习活动。那么甚至我们也办了这个竞赛活动，跟最后这个学生成果的这个展现。那么就整个这个计划的这个执行呢，在入学的这个审查的部分，我们实际上拿它来做实验，就是说我们把这个创造力的这个评分项目加到我们这个申请入学的几个系里面啊，去来做这个选材，包括的这个幼保等4个系啊，来进行这个面试的时候加上这个创造力的评分的项目。那其他的就是办的这个一些这个能够诱发学生创造力这个活动。那么以下呢，这就是这几个这个活动的办理的这个情形啊，这个是这个多媒体游戏发展科学系所办的这个活动。那这个是我们幼儿保育系所办的活动，这是我们应日系所办的这个活动。那么在刚刚讲的说，我们这个入学的这个选材，用这个创造力加入我们评论项目里面啊，这4个系呢，那么分别就这个10%的这个申请入学的这个名额里面，我们用这个面试的这个方式来这个考虑来这个评选以具有创造力的学生才录取。那么这个结果呢，让我们发现说，学生的这个成绩的这个反应跟他们的创造力可能是没有直接的这个关联，也就是他的这个创造力不见得会反映在学生的成绩上。所以我们用这个面试来发现他的这个创造力是很有意义的。那么后面这几个是我们所办的这个几个活动，我就不一一的详细的介绍。那么因为这个是第2年以后，这个也没有在这个创意学院的这个计划，所以我们预定啊，将来再把我们这个创意的这个选材的这个项目加到我们学校的这个学生入学的这种方式里面啊，看看是不是可以选择比较具有创意性的这个学生来培养。那么其他的有关创造力培养的这个活动呢，我们会持续运用学校的这个资源来办理。那么最后呢，我们希望说，这个学生的这个创造不是我们在那边坐着那边等这个选到有创造力，最重要的是我们需要去开发他，持续培养这个学生的这个创造力。那我们也希望这个感谢教育部给我们的这一些补助，让我们埋下这个创意的这个种子，以后我们学校要继续来让它生根发芽，让它茁壮，让我们所培养的这个学生更有创意。这是我们第1个分享计划的报告内容。那么接下来我想请我们第2这个分享计划的这个主持人报告。是，主持人还有各位先进，大家午安。那第2项分享计划是由我是商学群群长蔡光弼啊。